这个男孩正在经历一场丧心病狂的手术，医生先把他的脑袋死死卡住，然后用皮带把手脚牢牢绑紧，紧接着医生戴上手套，拿出一支神秘药剂，对着男孩直接扎了进去。下一秒，男孩开始不停地抽搐，手上开始长出密密麻麻的红疹。不仅如此，他的脸上也出现大量红疹，剧烈的疼痛布满全身。但医生并没有停止，接着用推子推掉他的头发，标注好位置后，拿出一把9块9的电钻，对着男孩的脑袋直接钻了下去。男孩此时的表情就像你手机里的第3个表情。同时医生告诉他，这就是不点赞的后果。经过3天3夜后，男孩的手术顺利完成，父母悬着的心也终于放下。原来男孩从小就对空气过敏，只要暴露在空气之下，便会双眼发晕，呼吸急促，身上还会出现大量可怕红疹，所以他只能生活在经过净化的空间里。如果要出门的话，必须穿上厚重的防护服，戴上特制手套，再用胶带死死地封住。为了治好他的怪病，父母花光了所有积蓄，才打听到一个名医，说是可以根治他的怪病。于是，一家人收拾行李，驱车前往那所医院。行驶的路途中，男孩发现路边有个诡异的女孩正在直勾勾地看着他。他还没来得及多想，就来到这间所谓的医院，说这里是医院，其实更像一座古堡。很快，他们就见到了名医。医生告诉他们，他的怪病只需要3个疗程就能彻底的根治，而且在这里不需要穿防护服，因为空气都经过了净化。就在这时，男孩突然听到诡异的声音，透过玻璃望去，竟然有一个神秘黑影慢慢消失在黑暗之中。随后，医生带他们来到了房间。就这样，一家人在这里住了下来，完全没注意到医生此刻露出了诡异的笑容。当天晚上，男孩就洗了个热水澡，这是他出生以来第1次洗澡。到了夜里，男孩被奇怪的声音吵醒，他小心翼翼地来到窗前查看，结果下一秒，男孩吓坏了。第2天把事情告诉了医生，医生却说是他的幻觉，说完便带他去进行第1阶段的治疗。这是一场诡异的手术，男孩被医生用皮带绑住4肢，接着用仪器固定好脑袋，然后在大腿擦上药水，拿出40米长的针管直接扎了下去。这时医生叮嘱他，下面才是正式开始。说完转过来一台机器，对准男孩的脑袋，打开开关，机器闪烁出诡异的红光。医生拿起递过来的手术刀，小心割开一道小口，然后用9块9的红酒开瓶器直接扎进男孩的大腿，不停地来回旋转。我的妈呀，隔着屏幕都觉得痛。没过多久，男孩的骨髓就被抽了出来，而此时的男孩似乎看到镜子里出现了一个怪物，没等他看清便晕了过去。等他再次醒来时，已经回到了房间里。突然窗外传来声响，他好奇地走过去查看，原来是那个红衣女孩。女孩告诉他，这间医院非常诡异，之前有很多孩子在这治疗，但最后都诡异地消失了。女孩让他小心一点，说完便转身离开了。果然到了晚上，恐怖的一幕再次发生，房间里的橱柜突然自己动了起来，透过镜子看去，窗帘后面好像有个人影。男孩顿时害怕极了，他拿起手电筒，小心翼翼地朝窗帘走了过去。他鼓起勇气，猛地掀开窗帘，可里面什么都没有。当他转头的时候，却发现一个人影站在窗边，吓得男孩跌倒在地，拼了命地往后爬。就在这时，一双大手猛地抓住了他，好在父亲及时赶到，才让他渐渐平复下来。他和父母说起这事，可父母根本不信，以为是他看到的幻觉。第2天晚上，男孩刚来到厕所，灯光突然熄灭，紧接着那个鬼影再次出现，吓得他赶紧躲到衣柜里，但鬼影还在对着衣柜不停地撞击，直到父母闻声赶来，鬼影才消失不见。看着衣柜上的一连串数字，这也让男孩更加确定最近发生的都不是幻觉。既然父母不相信他只好跟女孩说了此事。女孩听到那些数字后，告诉他这可能是个密码。男孩顿时恍然大悟，于是当晚偷偷来到一个大门前，这里果然有个密码锁。在输入密码后，发现这里是间档案室，而且他还在这里发现了一个惊天大秘密。男孩只是对空气过敏，就被绑住4肢，进行一场用到电钻的特殊治疗。男孩在这间医院里还发生了一些诡异的事情，于是他来到档案室调查，果然被他找到了端倪。病历上是一些接受治疗的孩子，但每个人在做完第3阶段手术后都离奇的去世了，而且死状极其可怕。男孩瞬间崩溃，一不小心打翻了水杯，声响把所有人吸引过来。此时的男孩不敢相信任何人，他把自己锁进一个房间，还在房间里找到一张照片，发现这里的医生全都是修女。突然飞来一只苍蝇，跟着苍蝇的指引，他找到了一间密室，这里已经是在医院外面。男孩开始呼吸不畅，
不料他刚走进来就被医生锁在了里面。男孩瞬间变得激动起来，同时病况再次出现，很快就晕死过去。等他醒过来时，已经被抓进了手术室。父亲把他的手脚全部固定住，准备为他进行第3轮手术。然而就在这时，医生被母亲用刀挟持住。原来就在刚刚，母亲意外发现密室的大井里面竟是3个孩子的尸体。他示意几名医生退后。父亲去劝他不要激动，可刚接过手中的刀后，就转手递给了医生。接着，父亲强行抱开妻子，让医生尽快进行手术。只见医生戴上道袍，然后用不明液体洒在男孩的身上，男孩痛得不停颤抖。可医生对此视而不见，开始不停地念起咒语。这时，他拿起那把40米大刀，对着男孩刺了下去。可诡异的是，刀却停在了半空中，无论如何用力都无法刺下去。随后，医生反而将匕首对准了自己的胸膛。护士见状，赶忙拿起麻醉镜，可男孩一个甩头，针管瞬间爆裂。接着，男孩一个眼神控制着医生刺向了自己。随后，男孩奋力地挣脱了身上所有的束缚。此时的他全身通红，就连眼睛都变成了赤红色。随着男孩的一声怒吼，周围的物品和人全部被震飞。接着吊起那几个修女，向着母亲发起质问：这到底是怎么回事？看着渐渐失控的男孩，母亲也说出了实情。原来男孩根本就没有病，他其实是恶魔撒旦之子，来这里只是想净化他的灵魂而已。故事的最后，男孩把除了母亲以外的人全部留在了大火之中。在门外等待他的是之前那个女孩，原来她也是撒旦之女，现在要将她带走。可男孩并没有选择跟她走，而是选择陪伴母亲。他终于恢复了善良的本性，体内的恶魔之力也得到了净化。